事情呢得从耶律延禧说起。这位仁兄的心态啊非常好，哎，上京都危在旦夕了，他反而很悠哉。他公开对外界宣称说，我和宋朝是兄弟，和西夏日是这个旧生啊，就算辽国丢了，到哪儿不是一时富贵啊。说完就干，大批的金银珠宝打了500多包，绑在2000多匹马上，准备随时跑路。你说就这么一个皇帝啊，多么天才的皇帝，他想用这种方法显示自己很有底气吗？比他更天才的是他的大臣萧凤仙，人家怎么说呢？萧大臣呢再接再厉，在铸金灭辽的工作上做出了决定性的壮举。他在这样的紧急关头把辽国的军政体系彻底给搞垮了。耶律延禧啊有6个儿子，比方说什么晋王耶律敖鲁沃，梁王耶律雅里，燕王耶律塔鲁，赵王耶律席尼烈，这个秦王耶律定，许王耶律宁，最杰出的就是这个晋王耶律敖鲁沃。主要的妃子呢有两个，一文妃一个元妃。文妃生晋王耶律敖鲁沃，元妃呢生秦王耶律定。这位元妃呢还是萧凤仙的妹妹。萧凤仙在国家都将要保不住的情况下，突然间心血来潮，决定搞一次宫廷政变，把外甥推上皇帝的宝座，那么晋王一系就必须得去死去。机会来了。说有一天呢，文妃的姐姐呢亲情发作，不可遏制了，哎，先是进宫呢看望了自己这个二妹妹啊，然后啊还有自己的外甥，之后呢又想起了自己的三妹妹。哎呀，好久不见了，她带着自己的丈夫就去了前线了，她的三妹三妹夫都在军队里。就这么一幕感人的亲情戏，落在辽国人的眼里都感叹，哎呀，大姐比母爱得深沉的。可是落在萧凤仙的眼里呢，瞬间变了味儿了。他去向耶律延禧告发，说我告诉你啊，晋王系发动政变了，文妃的姐姐先去皇宫联络了文妃晋王，现在去前线联络耶律余睹，哎，只要军权到手，您只好去做太上皇了。耶律延禧一听，怎么着？哦，这么回事是不是？立即怒了，不由分说，来呀，把文妃给我宰了，文妃大姐姐夫都宰了，只留了晋王一条命，并派人去前线召回耶律余睹。耶律余睹一下就懵了，我在前线，我这拼死拼活，我招谁惹谁，我正给国家卖命呢，突然间国家要我命，这都什么跟什么呀？这都是。等他清醒过来以后，留下的只剩两条路了，第一个等死，第二就是跑。跑往哪儿跑啊？身负如此冤屈还要躲藏一世吗？耶律余睹一怒之下决定，得，我跟你干也没什么这个好果子吃了，得了，投降吧，投降金国，借金兵的力量来复仇。就这么着，完颜阿骨打凭空捡到了一大宝贝儿。哎呀，你说这个满清啊，咱们当然这是说后来的事了啊。满清是请全国之力打赢松山之战之后，这才抓住了这个洪承畴，从此得到了明朝的活地图，进关之后无往不胜。而金国人呢，毫无费力，由萧凤仙倒贴一样就把耶律余睹给拿回去了。耶律余睹满腔怨毒啊，积极工作啊，上岗没几天拿下了辽上京，接着在公元1122年的正月里边攻破了辽中京。你说这速度多快？这个速度之快让完颜阿骨打都不敢相信，原来朕最好的将军居然是个辽国人。耶律延禧这一下也慌了，辽中京刚被威胁的时候他就彻底难逃了，逃到了燕云十六州。接到辽中京陷落之后，没等金军杀过来，他立即起身就奔这个鸳鸯坡，就是今天河北张北西北这个地方。他觉得那是片野地啊，他平时打猎的地方，一来熟，二来远，金国人应该不会再追了。他低估了耶律余睹的愤怒，耶律余睹脚前脚后的就追过来了啊，而且还带来了一个超猛的金将完颜娄氏。完颜娄氏的地位相当于辽国的耶律休哥，起兵以来号称常胜，那是金国的军中之胆呢。他只是缺了一份完颜阿骨打直系亲属的血脉，要不然什么张罕、兀竹之流都是他的小跟班。如此杀星莅临，换谁都想着怎么跑吧。没有，萧凤仙不，他这个大脑的回路跟别人肯定是不一样的，他居然找到了一条呢全新的解决办法。哎，接下来就是他和耶律延禧的对话，我给大伙儿就这么重复一遍啊。萧凤仙说了，说那个陛下呀，追兵又进了。耶律延禧是疯了，那我不知道吗？啊，您知道耶律余睹为什么穷追不舍吗？哦，这个我不知道啊，这是因为我们中间呢还有晋王，他是耶律余睹内侄儿，耶律余睹叛乱之心不死，他是想夺回晋王另立辽地，只有这样他才罢兵。耶律延禧呆住了。萧凤仙说了，说同理，咱们反过来想，只要把晋王一杀，断了耶律余睹的希望，他就罢兵了呀。耶律延禧怒了，啊，真这样？全天下人都知道，朕为了辽国什么都可以舍弃，为了救国，为了救民，我能舍？来呀，把晋王给我宰了！哎呀，你说这个事情啊，晋王，也就是耶律延禧的大儿子啊，辽史赫赫有名的魏国杀子事件就这么发生了。妈，这个晋王呢，就这么着被杀死了。这件事从构思到发展到结局，无一不是辽国灭亡的浓缩版。耶律延禧和萧凤仙密切配合，真正做到了只要你敢挖坑我就敢跳，只要你敢跳我就敢再挖坑的良性循环。哼，
晋王那么一死啊，萧凤仙的外甥秦王耶律能终于是爬上了辽国皇储的第一顺位。可是有什么用呢？悲愤的耶律余睹有了更大的动力了，他无视鸳鸯坡的复杂地形，率军就杀了过来，发誓要为两位大姨子，一位连襟，一位外甥报仇。哎，可好玩的是呢，直到这时候耶律延禧还没回过味儿来，他带着萧凤仙、耶律能2000多匹骏马，驮着的金银珠宝继续跑路。下一站就是辽西京，就是今天山西大同。哎，他跑，耶律余睹就追，只要他追，耶律延禧就继续跑，这就是上演了无数次的主旋律。金国人简直就是追着耶律延禧跑，跑到哪儿那片疆土就到手了。哎，自古以来改朝换代从来没有这么轻松荒诞愉快的。辽西京是不是终点呢？也不是终点站。耶律延禧跑到这儿仍然不放心，想了想又一次离开城市，跑进了森林。这回够狠，选的地点是夹山，就是今天内蒙古武川西南边，这是一片真正的原始森林了。以女真人的原始程度，他也不敢孤军深入，追击到这儿终于是告一段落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辽国五京啊已经丢了四个了，就剩下南京西京府了，也就是燕云十六州里边的幽州，现在的北京城。在这里辽国有一部分军队，一整套呢政府领导班子，外加一个王子。这个王子呢就是燕王耶律淳，一个非常不得耶律延禧欢心的苦命孩子。在全民族都遭殃的情况下，他被爸爸给抛弃了，扔在金国和宋朝的夹缝里，在理论上注定了是必死无疑的命运。但是就是这个孩子给辽国留下了仅存的一点点尊严。在公元1122年前后呢，他的军队不多，只有6-7万人，有两个宰相都是汉人，分别是张林和李楚温啊，有一位妻子，封号是萧德妃。此外呢，还有一个官场的新人，他的名字叫耶律大石。在合法的皇帝逃进原始森林之后啊，辽国最富庶、最文明的燕云十六州没有想着向敌人投降，而是呢进行了积极的抵抗。耶律淳被推举为了新皇帝，他的就任很仓促，甚至呢可以说是不合法的。他的任期也很短，前后不超过3个月。但他在历史上留下了非常牛的印记。为了纪念他，历史把他治下的燕云十六州称为北辽。北辽面临的最大危机不是女真人，而是世代友好的兄弟之邦宋朝。他就任的时候正是宋朝扑灭方腊起义，童贯腾出手来准备北上的时段。哎，刚刚好这两个人呢碰了一块堆了。在宋朝一方啊，这简直是天赐良机啊，情况好得出乎意料，连之前的失误都能补回来了啊。之前渡海结盟的时候，赵佶摆了个大乌龙，把燕云十六州的地理区域给搞错了，导致金国人只答应了一小半土地转让。现在辽国皇帝耶律延禧啊，一路狂跑，把金军主力都引到蒙古草原的深处了。现在燕云十六州附近，除了辽军的残余兵力之外，几乎就是一片真空啊！自要出兵快，打得狠，管他什么金国不金国，哎，趁机抢到手。以前谈的合同那叫废纸一张啊！宋军带着这种欲望出了征，为了必胜，童贯率领15万大军，当然也有一说法是说10万啊，出开封城。这里边的成员呢，有西北军，有晋军，等到了东北方边界之后呢，还有原来驻守的边防军，这样呢，兵力最起码能达到20万以上。无论从哪方面来讲，都足以压倒燕云战区的辽军。何况这时候辽国人呢，魂不附体，早就被吓垮了。你更何况燕云地区主要还都是汉人，自古以来汉人的向心力都是超强的，他们会主动帮助宋军收复故土。战前分析到了这一步，赵佶呢也来了兴致了。他从每天忙碌到没有一分钟俗人事物的生活里抽出了几分钟，给童贯批了一个条子，哎，给这次军事行动呢定了性来。说童爱卿啊，我有3点要求。第一呢，最好的结局是号召汉人恢复故土，我们自动得到燕云全境。第二呢，让辽国人保持自治也可以，但耶律淳必须纳款称藩，哎，成为宋朝的属臣。第三点呢，就是实在不行啊，你可以提军巡边，在边境上等待时机。所谓的时机，说的就是等金军主力从草原深处杀回来，那个时候南北夹击，燕云必破。但是宋朝想得到好处就比较难了，毕竟呢那是火中取栗。于是呢，童贯就很纠结了。局势要求呢是要速战速决的，赵佶却提出了3点要求，每一点看上去哎都挺有道理，但是仔细你一想就会变成温吞水。试想，第一啊，号召汉人，汉人是可以号召，看赵光义当年远征燕云的时候，汉人真的是举城归降啊，但那是有几十万强大军力做保证才行啊，而且年久日深了，160多年以后怎么样，你能预料吗？第二，让耶律淳纳款称藩，哎，这是个好主意啊，但是这是政治协商好吧？
一旦公文往来讨价还价，好几百公里的距离来回折腾，你弄到何年何月去？只要搞到两个月以上，金军立即到位，到那时候什么都晚了。第三呢，提军巡边，这一点就实在是无语了。到这步想必是劝降被拒绝，打仗没效果，成了一个相持不下的局面啊！再提军巡边有意思吗？这四个字儿那是耀武扬威，是王后拿下西河路之后在西夏边境上玩的手段，跟你这时候那不贴边。可这是皇帝的命令啊，童贯必须遵守啊！啊，当然了，他也可以再一次军命有所不受，但是小心，已经有过前科，再不听话，哪怕打了胜仗，没个好结果。哎呀，童贯在这纠结，我是到底听皇上的呢，还是听局势的呢？童贯在苦恼中催动大军奔赴燕云，在前方还有一连串的纠结在等着他。这纠结首先呢就是战备。到了宋帝国东北边境上，童贯开始视察战略人员物资，不看不知道，看了是真心跳啊。只见号称自古武风强盛的和硕地区，居然是一片军备真空状态。和硕军备从澶渊大战之后100多年来什么都没做，城破了不修，怕辽国人疑心，荷塘呢干了不饮水，怕辽国骑兵不爽，士兵老了不换新兵，怕辽国人紧张。现在东北防线上军人没素质比民兵强不了多少，军粮很充足，但是打个仓一看，除了沉的，去掉皮壳连一半都剩不下来。军械从太原、大明、开德等地紧急调运过来，数量先不说，看质量，哼，全是些废品。你这还打什么仗啊？童贯坐在高阳关前线上，头疼的想撞墙啊！什么也没有，难道要再从西线上调吗？西军的精锐部队调来了，西军的战备物资也调来了，那党项人突然打过来可怎么办呢？困难太多了，几乎啊是全方位的，这让童贯的心里很没底儿。但是转念这么一想呢，他这点小问题啊，和幽州城里的耶律淳相比，那算什么呢？他顶多是不充分，耶律淳呢是很绝望啊。想了想，那咱就进兵。但是又一次刹了车了，为什么？他想起来了，皇上说了，说这个因为要争取民众啊，来个和平解放，于是他就派出了很多的使者，向燕云地区的各州各县呢展开劝说攻势。历史证明这事儿做得很失败。从汉人丢了燕云16州到现在，过去180多年了，再浓的血也被稀释了。生于斯，长于斯，契丹人给了汉人平等权，人家一直活得挺好，凭什么你们突然出现，说声哎老乡好，跟我们造反吧，就跟着你们造反了呢？对燕云地区的汉人来说，童贯不是来解放的。他们是迟到了180多年的还乡团呢，除了极少数的人表示欢迎之外，根本没人捋他们那份胡子。相反，有很多人向幽州报告，有敌特，哎。于是呢，召集发起的亲情攻势起到的作用是提前警告了耶律淳，并且把契丹人集体惹火了。做到这一步之后，童贯发起了第二波攻击，他派出正式使者去幽州劝降耶律淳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劝降效果只有一个，就是耶律淳彻底怒了啊！宋朝一共啊派去了2波使者，被耶律淳杀了一对儿。到这时候，童贯才算执行完了召集的前2项政策，带着超过150,000人的大军，这就杀过去了。全军呢分成了东西两路，东路军由崇师道率领，从白沟发起攻势；西路军呢由新兴宗率领，目标呢是范村。西方范村就在今天河北涿县的西南方。宋军西路军主将新兴宗就在这里遭遇了一大堆国际联军，他左看右看，凭着多年的外战经验，认出了对面的敌人居然一共有4个种族啊，分别是契丹、汉、渤海和西。哎，这让他心情大好，辽国都已经没落到这步田地了，全国精锐丧失殆尽，守卫燕云16州这样重要的地段，居然拿不出本族的军队。新兴宗抱着这样的看法走上战场，注定了要被撞得头破血流。范村等待他的辽军的确是一支杂牌军，但是要看掌握在谁的手里。领军的叫萧干，他家祖传的杂牌手艺，可以说是辽国世袭的杂牌军领导。萧是辽国后族的姓氏，萧干这一支呢世袭西王，专门做少数民族的工作。到他这一辈儿啊，都已经是第6代了。关于怎么整合不同民族，捏合成集中的战斗力，他是燕云地区的不二人选。战斗一开始，宋军的纪律性得到了完美的体现。从赵光一开始，直到赵佶，共有7位皇帝，每一代都要求宋军的将军们呢，哎，听指挥，守纪律，按照事先布置好的阵图来打仗啊。你这是，哎呀，于是乎呢，每一场战斗都是样板戏，从头到尾像流水线一样规范化一。和东线一样嘛，西路军也是先派出了前军挑战，哎，多经典呢，多理智啊，举国决战嘛，怎么也得试探一下嘛，知道对方的虚实嘛，不是，对不对？
结果和东路军一样嘛，前军也陷入到了重重包围。原因很简单，他们是仗着人多势众来占便宜，心里很轻松，辽军却是在拼命，尤其是人少。那么除了一拥而上之外，还有别的办法吗？没有了。于是乎时光倒流，又到了宋将表现英勇的时刻，落尽重围，杀出重围，真是可歌可泣的壮举。只不过万人敌实在太少，西路军里啊暂时缺货，他们一路被萧干纠缠着败回大营，眼看着要把西路军的营寨冲开了。关键时刻新兴宗站了出来，下令全军接应，甚至自己亲自上阵，以上将节约督战，这才把萧干挡了回去。战后盘点，他的大营没丢，还能挺在前线，但是前军统治王渊歇了菜了，这人全身浴血，几乎是被人扶着回的营地。最重要的是士气一落千丈啊，宋军集体傻了，不是说辽国马上灭亡了吗？军队都死光了吗？个个吓得要死，饿得要死，分别只是死在宋朝人手里还是金国人手里不的区别吗？怎么还这么野蛮，这么能打呢？一连串的问题都搞不清楚，光是调整心态就够他们忙活的了。总之反正就那么一句话，西路军很惨很忧伤，他和童贯比起来，他们还算是轻松快乐的。真闹心的是谁啊？童贯，他坐镇后方，等来的是一个接一个的伤亡报告，这和他的预料相差太远了。他比谁都想跳脚骂娘，他很想对着苍天怒吼一声啊！这还是我英勇无敌的大西军吗？这还是战无不胜、破过城、灭过国的西军吗？啊！要知道，宋辽百年无战事，两国在边境上的力量基本持平。那么，宋朝的河涉地区已经是军事真空地带，为什么辽国的燕云地区还有这样的部队呀？当时的童贯是想不清这些问题的，只有全盘掌握了宋辽金三国同时期的历史进程资料，才能分析清楚给出这答案。第一，为什么辽军变强了？这是因为金国的刺激，百年安宁养的契丹人和宋人一样啊，又肥又胖又白又嫩，但是不知所谓啊。但是几年之间濒临亡国灭种了，这是什么压力啊？哪怕是被动应战，几年之间也会让战力升级啊，更不用说会形成举国反抗的狂热情绪。第二，为什么西军变弱了呢？老天爷在上啊，查一下西军近19年以来的战事，答案会自己出来。不算哲宗时代对吐蕃西夏的战争，从赵佶即位开始，西军先是收复河湟，再和西夏开战，连续不断打了8年，期间还抽调主力两次南下，一次扫平蒲漏，一次平定方腊，接着马不停蹄进军燕云。这样密集的作战任务，就算20世纪全机械化部队也吃不消吧，何况是以步兵为主的11世纪冷兵器部队呢？更何况了说，在这19年时间里，除了和西夏的战争互有胜负之外，宋朝的西军保持着100%的胜率，并且从来都是在规定时间里干脆利索打出来的。所以现在童贯呢，不必无语问苍天，他应该扪心自问，为什么他对西军这么苛刻？就算宋朝当局总是给西军派任务，就算西军的确是宋朝唯一一支决胜部队，哪里出事都得派他去，但是童贯作为直系领导，是不是得为属下争点喘气儿的时间呢？现在终于把西军挤干榨净了，恶果从上至下没谁能例外，都得咽下去。这一刻来得非常快，计算时间，当年5月26日，杨可是在白沟被击败，30日新兴宗部在范村失利，之后才过一天，童贯突然接到了一个让他心惊肉跳的情报。什么情报？说幽州方向数万辽军快速向边境移动，辽国增兵了。当童贯害怕的时候，这个世界变样了。他害怕之后，他的人生、西军的声誉、北伐的成败，甚至说宋国的国运，都突然转了弯了，扭向了一个谁也不知道的方向。说童贯，他是太监里的将军，六贼里的好人，给人的一贯印象是硬朗的、英伟的、正面的，哪怕有些人啊，有些地方很招人恨，但是把军队交给他，那是让人放心的。从前他做得更很好，对内对外无论打谁都没让宋朝吃过亏，可这时候他只听到了一个对方增兵的消息，立即就吓傻了。他脑子里闪出来的公式再简单不过呀，在边境线上辽军以少胜多，他手里已经没什么底牌了，现在对方增兵了，他还能怎么办？向东京求救啊，让赵佶给他也增兵吗？举国精兵都在他手里了，你上哪儿去增兵去？无兵可派呀。那等什么呀？一想得了，撤吧。辽国很快发来了战后公文，一想到耶律淳他们会是怎样一副战胜的嘴脸，童贯都有心藏起来，谁也不给看了，却没想到打开一看，里边居然写得非常动情。耶律淳追忆100多年的友情，说女真人呢是叛徒，
对本主辽国凶狠，也必然会危害其他邻居。现在宋朝应该做的是帮助有困难的老朋友，救灾恤邻，古今通宜，为大国图治啊！大国辽国终于伏低做小了，知道宋朝才是天朝上国了啊，这很好。但是什么救灾恤邻的，那就都算了吧。经过新旧两党互殴几十年之后的宋朝官场，早就没有半点的雍容君子风度了。大家信奉的是永远啊，忘记永远，只争眼前，趁你病要你命，天塌下来别人顶，只要自己眼前快活就完了，管他死后洪水滔天呢。于是童贯坚决地执行了赵姬三点要求中的最后一条，提兵巡边。他觉得辽国人态度很软呢，打了胜仗都硬不起来，肯定是内部有问题，宋朝的机会多多，再等等，指不定还有转机呢。他料对了，